原本馆设址在新北市三一新社地的规划，在去年获得行政院核定，然而就在政党轮替后，选址计划大转弯，将进行重新选址评估。共有八个县市投入争取，但最终落脚在高雄市澄清湖园区。针对最终的结果，让立委苏巧慧大表不满。他所谓高雄所以胜出的一些原因，不管是交通、人口数，或者是有博物馆群聚，这些优越的条件。 新北市难道没有吗？我想我的英哥其实这些条件都非常非常的优越。原博馆选址历程从105年2月行政院核定，6月被翻案，7月重启评估，及9月开始进行县市会刊，行政作业时间整整耗时1年半。立委苏巧慧怒批圆明会应该在原博馆选址上提出更具说服力的理由来向国人说明。其实它落脚的地方就代表我们希望这个国家怎么看待原住民又。 原住民如何被看到？所以我想，其实圆明会在选址哦，其实真的应该要提出更慎重的理由来说服我们其他人。不过，立委郑天才则表示，圆明会是具有选址的行政权，立法院仅进行预算审查，也提出未来希望圆博馆能跨越政治，让焦点放在圆博馆后续经营上。我们都是希望圆明会，能够在这个推动的当中，去少考虑政治。 而应该就原住民族，长远的发展去考虑，恐怕是一个我们今天，所应该要把它关注的一个地方。原博馆的设立是为了典藏、保存、研究、展示，甚至推广台湾原住民族文化与历史。担任台湾历史文化重要窗口的原博馆，接下来规划如何发展，各界都在关心。记者比林无溜早报台北市采访报道。